今天出来搂过一片这个酸溜溜的地方，看这片酸溜溜还挺多挺大。那个这个酸溜溜啊，小时候在这个念小学时候，校门口就买五分钱一串，我一次就买俩串。那会儿酸溜溜反正是老瞎吃，酸甜酸甜的。现在这个酸溜溜不知道咋说，今天这不是碰到了，正好来吃吃看看好不好。哎呀，也来了的。呸！哎呀，真酸！这片地方吧，这酸溜溜还挺多的。这个酸溜溜挺酸。这个看见它吧，就想起小时候了，所以就过来。你摘它点儿，咱得尝尝，咱得吃点儿，回味小时候的这种感觉。不知道你们小时候吃过这个吗？看这有多少？这儿这一片地里头全是这个东西。酸有甜，现在刚过秋天，还酸的是正好差点，再过两天可能就好点了，再过两天过来再摘着吃。